擦了，出大事了，兄弟们！猎老二被一条鱼给收拾了，真特喵的晦气！他现在难受极了，被深喉原来是这个感觉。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？就在几分钟以前，已经被饿得不行的猎老二，为了能搞点吃的，他不惜弄脏自己的毛衣，看淤泥里面有没有搁浅的鱼摆摆。这猎老二是真特喵的造孽！自从被族群驱逐以后，已经好几天没吃上一顿饱饭了。打工报那个衰仔也不知道躲到了哪里，找了好几天也没找到他。猎老二走投无路，他现在已经饿的是前胸贴后背，每天就靠喝些水续命。今天正好发现了这片浅滩，以他的经验来看，这浅滩的淤泥里搞不好会有搁浅的鱼摆摆，想想都能哈喇子流一地。于是猎老二也是放下了偶像包袱，丝毫不顾及自己草原二哥的形象。